七堵站快到了，我是公关列车长赖白星。8月17号，七堵站了，19:55，说白的是12:42。新竹发车，九溪完全靠拢，基隆的音律稍微下三面度，然后就二区全照。最后一台尾箱号。哦，最后一台尾箱号。12:40在七堵站试行看哦。进入八道江西湾线刚好基隆的1:09.23左右，9:09.27停了。来，七堵站停靠。开启车门。927区呢，在七堵站开启车门了。9:57了。关闭车门。12:40啊，新竹发车将西安线上机场的 A 列车向三面左右有927停了。在七堵站十六，拜拜。再见，拜拜。